你的爱车是不是雨天刷一下就整片白雾？雨刷还会跳动，发出噪音，超级烦。这就是油膜在作怪，长期不处理，油膜越积越厚，不止玻璃刷不干净，还会眩光，超危险。那要怎么解决啊？我也想要雨天看得清清楚楚。很简单，玻璃洗干净后保持湿润，拿出这瓶 Auto Care 玻璃零油膜，以画圆方式刷开，有油膜的地方会晕开，刷到药剂整片平贴在玻璃上，冲干净后就变清水状态，看出去超清楚，雨刷也不会再跳了。哇，玻璃好干净哦，这样下雨天就安全多了吧？还漏一步，玻璃清水遇大雨会粘在玻璃，视线反而模糊。玻璃擦干喷 Auto Care 速效玻璃镀膜剂，大面积地自行喷洒，等5到10秒，直上直下擦干净擦亮。太阳下固化30分钟，下大雨水珠直接飞走，连雨刷都不用开了。想让玻璃超清晰，还不赶快底下加1买起来！